老公严晨的白月光不能生育，他偷走了我刚满月的女儿，送给了他。无论我如何逼问，严晨咬死牙关，不说对方的下落。失去女儿的痛苦折磨了我很久，我终于承受不住，拧开了家里的煤气阀门。再睁眼，我回到了事情的起点。严晨低着头跪在床边，而我身边的摇篮床里已经没了女儿的身影。亲情长相守，真情在人间。大家好，我是秋兰，欢迎观看《真情人间》。欣欣，我们还年轻，以后有的是机会。再说，就是一个丫头片子，没了就没了。下次我们生个儿子，正好给严家留个根。严晨跪在我床边，殷切地看着我，说着我听过千百遍的话，我还是没忍住，挥手给了他一巴掌。严晨是家里的独苗，我知道他们家有多想要个儿子。我生小小的时候，严家的7大姑8大姨全都在产房外候着，生产完不到1个小时，所有人都走了，就连我婆婆都在第2天找了个借口出了门，只因为我生的是个女儿。严晨，你到底懂不懂？没了小小，我不能活。我伸手抚摸着她的脸，几度哽咽。我懂，毕竟是你怀胎10月，你有感情，我也有。但是青竹的情况你也知道，她再也不能生育了。她有多喜欢小小，你看见了呀？她一定会对小小像亲妈那么好，你可以放心的。我咧嘴一笑，她根本就不懂，我是真的不能活。但老天可能是觉得我苦难受的还不够多，又把我送回到了这个时间节点。严晨用药控制了我3天，3天的时间足够杜青竹带着小小远走高飞，去了一个我再也找不到的地方。该说的话上一辈子说了无数遍，我和严晨早就无话可说。我冷漠地看了他一眼，伸手推开他下了床。我母亲早逝，父亲在我8岁那年娶了后妈，爹不疼娘不爱的日子我过了半生。我怎么能信别人代替我照顾小小？没有任何人能代替我，谁都不行。但严晨喜欢杜青竹，上一世我方法用尽，以死相逼，他都不愿透露半分他的去处。再来一世，我还能有什么办法呢？可能是见我的态度太过于冷淡，严晨跟在我身后，一步都不敢离开。我像是没看见他一般，起火做饭。3天没吃东西，胃里一阵阵绞痛。撕开一包方便面，开水下锅。我又打开冰箱，摸了个鸡蛋出来。欣欣，你身子还没恢复，你去等着，我给你煮。他想拿走我手里的筷子，被我躲开了。欣欣，我知道你生我的气，有什么火就发出来，你打我骂我都可以，你别这样行不行？我奇怪地扭头看了他一眼。上一世我疯了一般的打砸家具，他说我是个神经病。这一世我情绪冷静，他还吓得不行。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欣欣，我保证往后余生我什么都听你的。我们就当没生过孩子，我们好好过日子，好好养身体。等明年我们生个大胖小子，添丁进口，爸和妈也一定会很高兴的。没兴趣，我只想要我的小小。我几口吃完了一碗面，刷完碗后回了卧室，看着半间屋子的婴儿用品，还是控制不住的鼻子发酸。而严晨还在追着我碎碎念，再道歉，说好话，就是绝口不提小小的去向。严晨，我再问你最后一遍，杜青竹去了呢？滔滔不绝的声音一下子被按了关机键，身后久久没有传来动静，早就猜得到我问不出来的。挥手擦掉脸上的眼泪，我开始收拾屋子里的婴儿用品，在角落里找到了几个大纸壳箱子，收拾完放在了房门口。什么时候下楼？扔了吧，既然孩子已经不在了，留着这些东西也无用。严晨的父母旅游回来了，严晨应该是早就交代过，两人绝口不提小小。
要不是偶尔出门会被楼下邻居问到孩子怎么样了，小小就像是从没来过这个世界一般。自那天以后，我也没问过小小，家里的婴儿用品全都扔了。婆婆见我识趣，对我的态度也大变样，每天换着花样的做吃的给我补身体。每深夜办事过后，严晨都会摸着我的肚子祈祷我能怀上个大胖小子，但我知道那根本就是绝无可能。我很听话，让严晨很放心，他渐渐地放松了对我的戒备，又在手机上偷偷地联系杜青竹，俩人借着小小的名头开始打情骂俏。这一切我都看在眼里。深夜严晨睡熟之后，我都在偷窥他的手机，我看到了小小的近况。一张张照片里是他像糯米团子一样的身影，被人抱在怀里，嘴上还叼着奶嘴，眉眼很像我。只可惜一直找不到杜青竹在哪里。我叹了口气，借着手机的微光看向严晨的睡颜，她长得很好看，是女气的好看，阴柔的美。杜青竹比她大3岁，两个人算是青梅竹马。但杜青竹对他的态度一直模棱两可，在我看来，严晨就是他的备胎。当年杜青竹决定嫁人，严晨大醉一场，是我把他送回的家。那时候我们是同学，我承认我一直暗恋他。他受情伤的时候，也是我陪在他身边。他是杜青竹的舔狗，那我就是他的舔狗。对于能和他在一起，我开心的无法言表，哪怕我明知道他心里的第一位置并不是我，但我还是毅然决然地嫁给了他，只因为我喜欢他。他对我也说不上不好，只是做了丈夫应尽的本分。我很知足，在小小出生之前，我一直都很知足。只可惜有了小小之后，我才发现男人对我来说并没那么重要，孩子才是我心里的那片逆鳞。5·1假期，严晨的单位提前放假，他高兴地同我商量去哪旅游。去新疆吧，听说沿途的风景美不胜收。就7天假，自驾游的话估计时间不够。我凑得离他近了些，伸手搂住了他的脖子。好吧，那就算了，我知道你上班也很累，我们去衢县什么的也可以。衢县有什么意思？你这么久没出去了，衢县什么时候不能去？咱们就自驾游去新疆。严晨又跟公司请了年假，收拾好东西，带我开车去往新疆。我知道他心里对我还是有愧疚的，这段时间他对我很好，比任何时候都好，只要是我的要求他都不会拒绝，但从来不说小小的事情，我也不问，只是偶尔会对着窗外发呆，专门挑他看得见的时候发呆。去往新疆的路上，风景真的很美。我们出来的早，越接近新疆车越少，有些路段人烟罕至，一条公路加上一望无际的大草原，远处是碧蓝的天。欣欣，等以后我们老了，就来这养老吧，这的空气这么好，景也美，在这度过一生，真的是不枉此行。好啊，我心不在焉地回复了一句，低头看着手机上的导航路线图。到时候就让儿子给咱们在这买块地，离市区近一些的郊区就行。这样他有什么事需要咱们还能第一时间飞过去找他。我拧开手中的可乐，递到他的嘴边。你呀，想的可真够远的。喝口水。他高兴地扭头看了我一眼，仿佛那些憧憬的日子近在眼前。但我知道，他注定不会实现。中途有一段路有些不好，我喝可乐的时候颠簸了一下，呛了一口，咳嗽几声，身边递过来一张纸，小心点啊，没事吧？没事，只是可惜了这瓶饮料，才喝了几口就被我弄脏了。我又不嫌弃你。我摇下车窗，顺着呼啸的风把可乐倾斜倒出。扔了干嘛？都说了不嫌弃你。不行，我嫌弃。
话说完，一挥手，瓶子被我扔向了路边的草丛里。我眼看着那抹红色在草坪中消失不见，才缓缓关上车窗。没拿住，完蛋，乱扔垃圾了。他抬手摸了摸我的头，笑得一脸宠溺。10分钟后，去往新疆的公路上，一辆正在急速驾驶中的 SUV 突然开始蛇形走位，车头左摇右摆，眼看着就要冲出公路。终于遇到了一段坑洼不平的路面，转眼冲向了草坪。车子在半空中翻了一圈，车头着地，不到2分钟就冒起了黑烟。我很晃了几下脑袋，费力地从副驾驶爬了出来。我的半个身子全都是血，在有心理准备的情况下，我还是折了一条胳膊一条腿。想来严晨会比我更严重。没管机盖里的黑烟，我从后备箱取出撬棍，暴力拆掉了变形的车门。严晨确实很严重，会不会死我还拿不太准。他已经昏死过去了，脸上全都是血。我掰开他的腿，拿着撬棍更尖锐的那一端，对着正中间狠狠地戳下去。他闷哼了一声，但是并没有醒。幸好他没醒，我还不想杀人。最后的记忆是我拖着严晨爬向公路，身后突然传来炸响，随后是一股热浪，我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我在 ICU 待了2天，然后转到普通病房，整整半个月才苏醒。我知道我自己伤得很严重，在出事故的第一时间，严晨虽然神志不清，但他还是本能地保护自己，把副驾驶暴露给了更危险的方向。但我还是咬着牙完成了我最完美的计划。现在的效果就是我做梦都想看到的。我清醒的时候还没人发现，天头四处寻找，看到了躺在另一张病床上的严晨。他望着房顶发呆，眼睛许久都没眨一下。老公，我叫了他好几声，他才缓缓回头看我。欣欣，你醒了。老公，你怎么样？他安慰我的笑了笑，只是那笑有些苦涩。放心，我没事。怎么会没事呢？难道我扎偏了？一点没偏，他一只小鹌鹑蛋爆了，另外一个虽然没碎，但也受了伤。最重要的是命根子折了，又因为没有第一时间送往医院，耽误了治疗。严晨现在就是新社会的最后一个小太监。他低迷了很久，像变了一个人似的，整日的不说话。几次夜里我都能听到隔壁床传来的哭声，多像我呀！沉默，发呆，一个人痛哭。严晨完全不记得车祸是怎么发生的，他丢失了那一段记忆，就好像连老天都在帮我。公婆每日都来医院，婆婆看着严晨消极，也偷偷的哭。几次想张嘴骂我，都被公公拦了下来。毕竟严晨的命可是我救的。我缓缓地复述了车祸发生的过程，包括我是怎么顶着这一身的伤，在第一时间把严晨从死亡的边缘拉回来的。车烧成了铁架子，我们是被路过的好心人送来的医院。我稍微好了一点，就挣扎地下地守在严晨的床边，每天都尽心尽力地开导他，逗他开心。在公婆的心里，我对严晨十足十的好，我爱严晨爱到可以用命交换。严晨不能人道，我也必不会离开。渐渐的，他情绪越来越好，果然被爱包围的人，没什么事情走不出来。只可惜，这爱是假的。他比我先出院，我因为伤口感染，又去阎王爷那闪现了几次。严晨守在手术室的门口，祈祷我平安。我在清醒的时候，他哭了。欣欣，你绝对不能出事，你要是出事了，我也不活了。我并不觉得这句话是假的，毕竟他现在这个样子，上哪找比我更爱他的人呢？但真真假假的，我又不在乎。我的身上打了10几个钢板，爆炸时的热浪让我2次受伤。严晨倒没怎么样，只是折了条腿，还有一些皮外伤。
有很多亲戚朋友来医院看我们，听说了我们的消息，都很惋惜。有几个年龄大的姑奶奶听说严晨伤到了命根子，更是拍着大腿的恨严晨不行了，严家没有下一代了。二姑奶，别说了，我和严晨就算是2个人也一样。现在多少丁克家庭过得也很好，那能行吗？可别说什么丁克不丁克的，现在是潇洒了。你看老了有事了咋整？身边都没人帮。要我说不行，抱养一个吧。我有个朋友在福利院做护工，像你们这种情况完全符合条件，福利院的都不行，全是有毛病的。现在这个社会，健健康康的小孩谁往福利院送啊？哎，之前不是生了一个吗？送给谁了，再要回来不就得了？虽然是个女娃，但好歹是自己家的血脉。这有个现成的，不比抱别人家的小孩强多了。四叔家的小姑子年龄小，所有人闭口不提的事情突然被他说破，屋里一瞬间没了声音。严晨的脸黑得像锅底，起身推门出去了。大家互相交换着眼神中的信息，最后还是二姑奶先说话：“嫂子，要我看小英这话说的没错，女孩子咋了？当初你跟我说送人了，就把我气得不行。都什么年代了，还重男轻女呢？要我说，就赶紧把孩子整回来。有个孩子在家里闹腾，小陈就不能老想自己的毛病了。”这话是跟我婆婆说的。老太太犹豫半天，看向了公公，明显动了心。对于抱回小小的这件事情，我没发表任何意见。眼睁睁地看着公婆游说严晨，严晨很烦躁，甚至有几次和公婆翻了脸。我亲口答应人家的，你现在让我反悔，我还要不要脸了？是脸面重要，还是孩子重要？你以后都不能再生了，小小就是你唯一的孩子，趁着现在孩子小不记事，赶紧抱回来，就当从来没送出去过，不然再等2年。小心孩子长大了记你的仇。妈，当初是你一心想要个孙子的，现在对一个丫头片子这么上心。我想要孙子，我也没说让你把我孙女送走啊。我想要孙子，你现在做不到了呀。我就这么一个孙女，你要是不给我找回来，别怪我不认你这个儿子。砰一声门响，应该是严晨摔门出去了。公公在责怪婆婆说话伤人心，不一会客厅就传来了婆婆低低的哭泣声。我扶着辅助把手转了个弯，继续锻炼。不出意外，小小回来的日子不远了，我得赶紧康复。我的小小还需要我呢。严晨几天没归家，我现在的状况也没办法出门去找他，还好他不会去接我的电话。老公，妈和爸今天又去找你了，你到底在哪呀？过几天我就回去了，让他们别担心。挂断电话，我心中有了答案。刚才我听到了严晨那边传来的孩子哭声，严晨去找小小了。我登录软件查找严晨的踪迹，他刚出车祸，短时间内不敢开车，去了外地，只能是飞机或者高铁。2天前下午1点半，严晨坐上了飞往嘉市的飞机，杜青竹躲去了嘉市。我记得杜青竹的前夫就是嘉市人，杜青竹的前夫是个混混，整日弄一些不正经的勾当，没有固定工作。3年前突然出事，他的前夫失手打死了人，蹲了大牢。不久后，他的女儿在幼儿园误食了危险品，也死了。杜青竹生完孩子就有了病，做了子宫摘除手术，他没有了生育能力，也是个可怜人。但他再可怜，也不能抢我的小小。严晨既然去找了他，想必也是动了心思。但杜青竹会哄人，我还真有点怕严晨又被他哄得团团转。婆婆问我知不知道严晨的下落，我摇头说不清楚。妈，小陈好面子，既然答应了别人，想来不会轻易反悔。
婆婆看着我气不打一处来，指着我的鼻子骂我：我真不知道你这个女人的脑子里到底在想什么？那可是你的女儿，你就一点不管吗？这要是我的女儿被送走了，我拼死也得找到她。她怎么知道我没拼过呢？明明上一世我以死相逼追查女儿的下落，她却说我不知轻重。一个丫头片子有什么好找的？既然我找不行，那我就不找了。反正现在有人帮我找。第5天，严晨回来了，黑着一张脸进屋，就一句话都不说。婆婆刚想发作，被拦了下来。公公说不能逼她太紧。严晨的身上有一股奶香，闻到的那一刻，我差点没绷住。这是我女儿的香味。闭上眼睛，她好像近在咫尺。再等等，再忍耐一下，就快了。我的身体恢复得很快。严晨养好伤之后，又回去上班。家里好像没什么变化，但公婆的叹气声时不时的还会传来。周末，堂哥一家要出门参加婚礼，临走之前，把不满2岁的小侄女送到我家，拜托我帮着照看。小侄女穿着粉色的小公主裙，打扮得像个洋娃娃，怀里抱着一大罐奶粉。看见我撅着小嘴叫姑，怎么上门还自带口粮啊？你这是怕我饿着你啊？我摸着小侄女嫩滑的小脸蛋逗弄，这孩子自打出生我就挂念，怀着小小的时候我就天天往堂哥家跑。你是不知道，你这段时间身子不好，没去看他，他可想你了，整天咕咕咕的叫着，跟打鸣一样。这不，你刚好点我就赶紧给你送来，再不让他看见你，他在家都要下蛋了。嫂子捏着我的手，看着不远处眼巴巴瞅着孩子的婆婆使眼色。我轻轻的一点头，婶呐，这回可是要麻烦你了。我家里的亲妹妹结婚，大事小事一大堆，我是真不方便带孩子过去，这身边又实在是没个亲近的人。思来想去，还是送这来我最能放心。小侄女一点都不怕生人，婆婆稍微一逗弄，已经迈着歪歪扭扭的小步伐扑进了婆婆的怀里。听着我嫂子客套的话，婆婆抱着孩子爱不释手。不麻烦，不麻烦，欣欣家里的人那不就是一家人吗？一家人不说两家话。再说宝宝这么可爱，我喜欢还来不及呢。堂哥和嫂子走后，小侄女根本用不到我照顾，公公婆婆把她看得跟眼珠子一样。妈，下午了，你和我爸去睡午觉吧，把宝宝给我。哎呀，不用，你都没伺候过孩子，你照顾不好。再说你身体经不住他折腾，你去休息就行。宝宝交给我和你爸。婆婆和公公领着宝宝回屋午睡。关门的一刹那，小宝看着我笑了一下，露出来稀稀拉拉的2排小乳牙。整日里想着小小，但又不敢真的逼严晨做什么。像公婆这个年龄，也该体会一下子孙绕膝是什么感觉。晚上严晨下班，看见满地爬的小宝，愣了半晌。老公，你回来了，快去洗手吃饭。小宝怎么在这？我把堂哥家的事情和他说了一遍，他挑了挑眉毛，没多说什么。刚坐到餐桌边，小宝顺着严晨裤腿费力地吭哧吭哧往上爬。严晨一伸手把小宝捞进了怀里，就这么抱着他吃了顿饭。饭桌上是许久没有的欢声笑语，小宝的到来重新点燃了这个家庭的温暖。饭后出门遛弯，公婆在家门口抢着要抱小宝。小宝很懂事，搂着婆婆的脖子不撒手，张口就叫奶奶。爷爷也没忘记。公公的脸上被小宝亲的全是口水，公公边擦脸边傻笑。这一切我都看在眼里，包括严晨注视着小宝久久不眨一下的眼睛。5天后，小宝被堂哥接走，家里的气氛一下子降到了冰点。当天晚上，婆婆把严晨叫过去，促膝长谈了半宿。
结果并不尽人意。我躺在床上，听着隔壁传来的声音，心凉了半截。都这样了，还是不行吗？我闭着眼睛想接下来的办法，身上的被子突然扯了一下。严晨回来了，老公，你怎么还没睡？动静那么大，我怎么睡得着？没开灯，屋里很黑，只有月光透过窗帘照进来的点点微光，勉强能看清严晨的侧脸。他还睁着眼睛。欣欣，你会不会怪我？没头末尾的一句话，但我知道他说的是什么。我咽下了嘴里的口水，开口说话的声音很低。会。严晨叹了口气，在被子里抓住了我的手。对不起，对不起有什么用？小小还是回不来，青竹他把小小照顾得很好，你可以放心。我挣脱开他的手，翻了个身，再没回话。就在我焦头烂额想办法的时候，婆婆出事了。早上的时候，她和严晨又吵了一架。严晨出门上班，公公去了教会，家里就剩下我们俩。我听见隔壁卧室传来的重物倒地的声音，急忙跑过去。婆婆上吊了，但她把绳子拴在了吊顶灯上，根本就承受不住她100多斤的体重。第一时间，吊顶灯的连接处断裂，整个吊顶直接砸在了她的头上。120拉到医院的时候，严晨先一步到了医院，婆婆满脸是血。抬下车的那一刻，严晨直接吓得跪倒在地。手术室的门外，距离远一些的公公终于赶到，第一时间就把严晨给揍了。你妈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打死你个畜生！自己的孩子都能送人，我生你的时候是没给你带脑子吗？那个女人就那么重要，比你女儿都重要。堂哥一家也在一旁，原本还在拉架，听见这句话直接愣住了。什么女人？哪来的女人？公公这时候好像才看见有外人在，突然闭嘴不说话。但堂哥没放过他，追着问那句话是什么意思。哥，别问了。严晨把小小送给了杜青竹，他那个初恋。我坐在角落里缓缓出声，我哥听我说完，一脚把严晨踹翻。欣欣和我说孩子被你送了人，我他妈当时就想揍你，要不是欣欣拦着不让我多管，你当你现在还能活？真的欺负我家欣欣没有娘家人是不是？你当我是什么？我是他哥，你他妈也没拿我们当人啊！场面反转，我哥打人，我公公拉架，而严晨全程抱着脑袋躺在地上，一点都不反抗。欣欣为了你，命都没了半条，要不是欣欣，你他妈早就死了。你现在把自己的女儿送给了别的女人，你想没想过欣欣怎么办？她这一辈子就要这么跟着你到死吗？我哥出完气，拉着我的胳膊就要带我走。我家欣欣不是非你不可，她换了老公一样过日子，生儿子生女儿都没问题。严晨，你到现在都看不清，你他妈已经是个废人了。你这辈子别说生儿子，离了欣欣你连老婆都找不到。我要是早知道是这样，我早就让欣欣和你离婚了，但现在也不晚。欣欣，哥带你走，和他离婚，哥和嫂子养你。我哥拉着我刚走了没几步，我的腿就被严晨抱住，不能走，欣欣不能走。嫂子很彪悍，扯着严晨的头发就甩了几巴掌。凭什么不能走？你都这样了，还留我们欣欣干嘛？孩子都没了，欣欣凭什么还跟你过？欣欣，听嫂子的，你现在一点留恋都没有了，这样的男人还要他干嘛？不哭，嫂子给你做主。哥嫂把我带走了，开车回了他们家。欣欣，你确定这次能成吗？我哥握着方向盘，抬手缓了缓手腕。这次再失败，我就只能去家市了。就算把家市翻个底朝天，我也要找到小小。我看着窗外飞速掠过的风景，叹了口气。在意识到婆婆的这场戏时，
我第一时间打通了120，婆婆完脱了。她没想死，只想吓唬严晨，但她没想到那吊顶会整个掉下来。看见她一脸血的时候，我真的吓了一跳。在去往医院的路上，我拿出手机给嫂子发短信，婆婆的戏台都给我搭好了，我不唱这出戏，未免太对不起她。你也是完蛋，打个不会还手的人，还能把自己手给扭了，我太来气了。终于能揍他了，我一下子没控制住。嫂子给我哥轻轻地揉手腕，我坐在后排看着他们俩，没忍住笑。还好，我的身后并不是空无一人。在嫂子家住了几天，严晨给我打电话，我都没接。听说婆婆的伤还挺严重，整日在医院里晕晕吐吐的，人也时清醒时不清醒。欣欣，你明天是要回医院复查是吧？嫂子抱着小宝喂奶，小宝和他抢奶瓶，挣扎的要我抱。是，看一下骨头的恢复情况。行了，你把小宝给我吧，你少闹你姑姑，她身体不好的。等会你哥回来了，让他拉你回家取病历，明天去医院要用的。我点了点头，低头逗弄小宝。我哥把我送到了楼下，要跟我一起上楼，被我拒绝了。放心，严晨不敢对我动手。我知道严晨在家，小区里有位处得很好的阿姨，现在是我的眼线。她整日带着小狗在小区里转，我拜托她帮我盯着严家。开门进屋，严晨正在厨房做饭，我像没看见他一样，直接去了卧室，拉开抽屉，翻找我需要的病历资料。欣欣，你回来了，吃饭了吗？我锅里熬了大骨头，我没搭理。找完病历，我又开始找衣服。欣欣，你这是干嘛呀？你还生我的气对不对？我给你道歉，你别生气了。欣欣，松手。欣欣，妈的状况很不好，她被检查出脑组织破损，医生说以后会留下后遗症。我甩开她抓着我胳膊的手，后退了一步。和我有什么关系？你说什么呢？欣欣，妈她生病了，她需要你。她现在需要的是我吗？她一直想要的是谁？你不清楚吗？她生病了是我造成的吗？她自杀是我惹的吗？严晨，这一切的源头你不明白吗？装睡的人永远都叫不醒，对不对？妈为什么会自杀？还需要我提醒你吗？欣欣，你变了，你之前不这样的。我不是变了，是突然想清楚了。我可以不在乎你的缺点，和你这样过一辈子也没关系。但妈对小小的执着突然点醒了我。严晨，在你心里，杜青竹永远是第一位。他超过了我，超过了妈，超过了所有人。既然如此，我还凭什么陪在你身边？不是的，欣欣，在我心里，你们也很重要，再重要也抵不过他。严晨，我爱你，我可以用命去救你，但你爱的那个人永远都不是我。我扯着一大包衣服，刚打开家门，我哥就站在门口。严晨在我身后，还想解释什么，看见我哥，突然吓得不敢说话了。我哥接过我的行李，瞪了一眼严晨，转身去按电梯。严晨，等妈的情况稳定下来，我们商量商量，去把婚离了吧。电梯门关上之前，我听到严晨喊出来的最后一句话：我不会和你离婚的，我最爱的是你，不是他。我收到了严晨发来的一段视频，视频的背景在医院，婆婆躺在病床上，脑袋上包着纱布，看着严晨傻笑，而严晨的怀里抱着小小。我连鞋都没换就跑去了医院，嫂子在后面跟着我，还摔了一跤。欣欣，欣欣，你慢一点，你哥马上就到，你先别着急。我的心已经飞去了病房，我迫不及待地去见我的孩子。时隔将近1年，我终于见到了我的小小，我紧紧抱着小小，哭得泣不成声。我经历了2次离别的痛苦，这个小家伙在我肚子待了10个月，
让我魂牵梦绕。小小，妈妈终于找到你了，这一次，除非我死，不然谁都抢不走她。嫂子一直搂着我，在我哭晕之前，我哥终于到了。严晨见我情绪稍微好转，才敢凑上前。欣欣，小小回来了，我们的小小回来了，再也不会离开我们了。我没搭理，不错眼珠的看小小。突然房门被人撞开，一个披头散发的女人连滚带爬的进屋，第一时间盯上了我怀里的孩子，几步上前就要抢。小小，你把孩子还给我，我的女儿你还给我。哥嫂直接把我护在了身后，这女人被拦着还疯了一般，想冲过来。青竹，青竹，你冷静点，是我对不起你，但是小小真不能再给你了。严晨抱着她的腰往后拽，杜青竹回手扇了他一巴掌。严晨，那是我的孩子，怎么可能？小小出生的时候，肩膀上就有一个圆形胎记，我刚刚扒开衣服看了，这就是小小。青竹，我家现在真的不能没有这个孩子，你就当我是欠你的，你把孩子还给我好不好？不好，这孩子是我的，你给了我就是我的，谁也抢不走。他还想上前抢，被我嫂子几下制服。你就是杜青竹是吧？严晨的那个初恋。我是欣欣的嫂子，小小是欣欣10月怀胎生下来的。想要小小，你问过欣欣的意见吗？严晨把孩子偷走给你，你带着孩子销声匿迹，这是犯法的，你懂不懂法律？我不管，严晨给了我就是我的，我养了他这么久，他就是我的，谁来都不行，我就是他的亲妈。杜青竹的状态不对，很像我上一世，有点疯癫，但人还清醒。严晨，你趁我不注意偷我的孩子，我要报警抓你，把你们都抓起来。小小只能是我的，他死命挣扎。我哥看了半晌，掏出手机直接报警。杜青竹涉嫌拐卖儿童，被警察带走。一起被带走的还有严晨，而我作为孩子的母亲，也需要配合警察走一趟。临走之前，我把小小交给嫂子帮忙照顾。婆婆挣扎的想要下地，小小不能走，把小小给我。给不了，我才是她的母亲，她只能跟着我。公公还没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只顾着拦着婆婆，并没有多加阻拦。殊不知，这是他们最后一次见到小小。在警局，我直接走了诉讼流程，严晨和杜青竹全都被我告了，一个都别想跑。严晨提出见我，我想了想，还是答应了。欣欣，小小都回来了，你放了青竹好不好？他还戴着手铐，到这个时候了，还活在自己世界里，他会放过我和小小吗？他不会，他现在的状态我太清楚了，不死不休。会的，我去劝他，我能劝他，别白费力气了。你们2个人都把我害死了，现在想让我放过你们，绝无可能。怎么会呢？小小不在的那段时间，我们过得不也挺好吗？我眯了眯眼睛，突然不想和他说话了。我经历了什么，他又怎么会知道呢？严晨，你真的以为一位母亲丢了孩子还能安然无恙吗？你太小瞧母爱了。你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只是想说，从今以后，无论是我还是小小，都和你没有半毛钱关系。你这么在乎杜青竹，你就等他出狱，和他共度余生。真的，你俩真是绝配，2个人都不能生，一个不好使，一个没功能，天造地设。上一次我也报了警，但是严晨以我患了产后抑郁症为由，把我软禁在家，3两句就打发走了警察。我哥和我嫂子登门看我，严晨直接给我吃了神志不清的药。他和我哥说我得了精神方面的疾病，直接拿出了一份伪造的诊断，说怕我伤到孩子，让公婆带着小小回了乡下。他切断了我的一切求生路，活活的把我逼死，只为了让他的白月光得偿所愿。
我怎么可能放过他们？杜青竹涉嫌拐卖儿童，但因为情节特殊，又被确诊患上了间歇性精神病，并没有判刑，而是被送去了精神病院监禁。严晨被判了1年，我走程序顺利和他离婚，小小归我抚养。我主动要求小小和严晨断绝父子关系，因为有拐卖案在先，法院答应了我的要求。我带着小小去了新的城市，租了房子，重新干上了老本行。我是绘图工程师，带小小的空闲时间在网上接工作，养小小绰绰有余。听说我的婆婆提前步入了老年痴呆，儿子也不管，整日疯疯癫癫的要找孙女，看见别人家的小孩就不管不顾的上去抢，为此挨了不少打，也挺好的。上一世他根本不在乎小小，这一世他到死都要惦记小小。1年后，严晨出狱，不知道他在监狱经历了什么，但他并没来找我。嫂子说他隔3差5就去看杜青竹，而杜青竹的情况就像是可云，抱着个枕头喊宝宝。小小长得很快，转眼上了幼儿园。我也从网上接活转移到了正常上班，同事知道我的情况，都热情地给我介绍对象，被我一一拒绝。我此生只想带好小小，虽然他会缺失父爱，但他有加倍的母爱，护他一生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真情人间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